就是有另外一部车子，这部车子呢非常贵，但是他们用很低的价钱卖给我，本来我是拿回中国做代理的，是一种叫做休闲化妆车，也可以在一些偏远的地区作为一个总部的一种车子，结果种种的那种尺码的问题啊，还有那种进口的问题啊，迟迟没有搞到，今天这合作还是协商中。这个车子就是本来拿来做代理的，那现在摆在这边几年了，浪费，带大家看一下吧。这边开车的，这边两个可以吞出去的，一个变成一个客厅，这边可以聊剧本开会，这边可以休息，这边是有厨房、洗手间、柜桶，这边有冰箱，还有。冰的，这边洗澡的，滴滴滴在里面，厕所、洗手台，哎呦，风扇，这个是什么？衣柜，这边就是哒哒床。一开关呢，这两边呢就会慢慢收起来，连续这边两边也可以收起来，就可以开车了。